草蛇会出来。不管是什么样的啊，都会有。我们家是开发森林100多年，都是这种森林。这边磨成粉，壮阳药。
厉害。那我们家很多这种这是什么？金蝉呐、金蝉。这小只的金蝉，那它会一直脱壳，会变得很大只哦。嗯。这它是个是一个菜。这个就直接炒一炒就可以吃。对对，没错没错。另外是野姜花下午可以对野姜花，野姜花的根可以拿来炖排骨啊，叶子像花就直接日本料理它就用炸一炸，炸河粉，然后好像有听过。用蛋黄沾一沾就可以上。野姜花。然后就是有机种植。有机种植。对，红姜黄。对，绝对没有农药。天然的。我们家全部都是天然的，这边。你们会自己采来吃哦？我们网络有贩售。哦，真的哦。嗯。草蛇会出来。不管是什么样的啊，都会有。我们家是开发森林100多年，都是这种森林。嗯。小山猪、小山羌、老鹰、猫头鹰。然后刚刚听到山羌叫很近哎。金丝雀。超近的。好，我讲的都我们家都有5色鸟、8色鸟。嗯。然后还有很多的珍贵的鸟类，都在我们家都有。就很多动物，就对。对对对，然后多元性。是金丝香兰林。哦，这条路也是很漂亮啊，就是下面有这个，然后上面就是。对对对，这就给客人散散步。这边也是有特别规划的、啊，下面这样种来的。跟刚那边一样。就是都是造林的。嗯。从小棵树苗我们就开始造林了。嗯。就阿公造林，然后就还有今天的亲子农场。就前一代留下来的。对对对对。啊，我们就是要认真维护这些珍贵的树木，这些都是楠木，很珍贵。这个是，这个比较大只。金蝉的。这是金蝉，不是蝉。金蝉。武侠小说里面所谓的金蝉脱壳就是这个。那它是有什么特别的？它是中药的药引。哦。这边磨成粉。壮阳药。武侠小说你没有去看哦。我没有看。对。它这个块木非常的珍贵，我们可以给它做加工品。嗯。比如说做厨房的挂钩吊具这样子。小吊件这样。对对对，小吊件，这是纯的块木，然后做台灯做什么，就给它利用起来，不要浪费。嗯。我故意用一个小水池出来给小朋友可以玩。就是要挖这边的石头。对，我早上来就是要来挖石头。石头挖掉就可以，人家可以来这边玩水这样。对。我本来就是这样子，都是台风天把石头冲下来，把上游的石头给我冲下来了。还是你要再等几天，因为后面还有一个台风。我叫我哥哥来帮我把石头挖掉。10月的香柚都结出来了，果实累累了。天气也很棒，就可以采。然后这区有椅子跟桌子。嗯。哇，这边也蛮大的。我们家有3公顷。3公顷。就是对，3万平方。哦，这边很棒哎。当然。这边还不错。而且你们这边就是开车又好到。当然。有些是那种。对啊，有些是那种山路，要开很久，然后才会有这种地方。
嗯。